新州政府辖下的母婴健康院服务缩减，华人家长首当其冲。悉尼北区 Willoughby 的中心更在去年停办。我觉得 ECC 好像我们 Mother School 那样。It would be the major problem we understand is the staff。一时话人手不足，一时话物业残旧。卫生厅解释停办的原因自相矛盾。The government can definitely solve the problem。一家母婴健康院的临时停办，对这班华裔妈妈来讲，到底有几大影响呢？逢星期一晚9:15，翡翠卫星台。